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嘛嘛好，台语安尼写，嘛嘛好。华语的嚎啕大哭，台语讲嘛嘛好。伊接到厝内卡来的电话，就讲说随嘛嘛好，可能是出代志咯。嘛嘛好，上接用伫咧囡仔大声哭闹，像讲阿弟啊感冒，带去诊所要注射，一看到护士摕注射筒，就嘛嘛好。阿妹啊跋倒，靠着头壳，嘛嘛好。这字妈马背也要，你要去食饭哦？等我一下，我嘛要去。马是也是，你去高雄要坐高铁哦？我嘛是共款。这个妈常常拢是做复数单一字来使用，像讲安尼嘛较差不多咧，像讲安尼嘛帮帮忙，像讲安尼嘛好。有一句俗语，无鱼虾嘛好，就是退而求其次。另外一句，草头啊嘛会做皇帝，就是英雄不怕出身低。啊，那第四条嘛，用你的话尾，像讲好嘛，就照你讲的来做嘛，你莫阁生气嘛，或者是好嘛好嘛，你讲的拢对，就安尼，你莫阁一直搞搞念嘛。今仔日的台语字嘛嘛好，实在真趣味。